好，欢迎收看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曹欣。27秒来看今仔日的新闻重点。台中乌蝶谷4个人互土石家着死亡，今仔日验尸。屏东拼大雨，淋落大牌帮报器，再去官府视察未报强。伊朗攻击荷姆斯海峡的商船，甲美军伫中东的据点。美国总统川普警告会彻底消灭伊朗。第37届金曲奖萧煌奇第5摆夺台语歌王，皮亚吴培雅打败白冰冰、秀兰玛雅，争做台语歌后。台中和平乌蝶谷水墙步道站下晡一行16个人去互放落来土石家着，造成4个人死亡，1个人受伤。也罹难的4个人伫今日到台中检方来验尸。外界在咧质疑讲啊，这个步道是安怎无大声放起来，即马人来出代志。也林保署是表示讲，气象署无发布风台警报，也是当时这个雨水量嘛无到爱放起来的标准。经交通部长带队到警局协助调查清楚相关的案情。台中市和平区蝴蝶谷水墙步道27下晡发生石头崩塌，造成4人死亡，1人受伤。带队虽然逃过一劫，但过对发生这代志表示遗憾和感谢。发生这个事情呢，我们当然不愿意看到，但是我们期望这个以此为戒。这为台北来爬山团体有16人，全部拢是老大人。即摆选伫台中和平的蝴蝶谷水墙步道进行，新北港发生意外。新闻表示，出发进前天气状况真好，新北港也是发生意外。来过5、6次以上了，那我们这一次就安排最轻松的而已啦，就是手扶跌鼓步。但我想说这个我们都老了嘛，70几岁了，对不对？对。那我们就走轻松的嘛。检方已被早起针对这罹难者进行详验，加上陆续教诲，对代志发生确实原因甲细节无愿加讲。即摆发生事故蝴蝶谷水墙步道是各管齐雄，长满单山步道支线。林保署表示，去年已经针对1.4公里的所在开放了路段进行改善工程。即摆发生事故地点是1.2公里的所在，进行无发生过崩塌。为什么无被封路？林保署表示，还未达到封路的标准。中央气象署并未发布海上或陆上台风警报，且临近步道的松鹤气象观测站27日累积雨量为75.6毫米，未达豪雨的一个封闭标准。资深向导表示，最近一直落雨，山区的变化较侪，民众若是为了原本的行程硬要去，风险也增加。好多的风险都来自于每个人的假请好了这件事，或者说我好不容易抽中了这件事。所以他会把这一个好不容易安排好的 schedule 当成是帮他的风险开大门啊。资深向导表示，除了去进前做好路线规划甲装备准备，还密切注意气象资讯。若天气无好，就要取消或者是延期，千万唔通有侥幸的心理。记者综合报道。好，南部边大水河屏东的龙鱼跳舞的这个损害，到甲今仔日都有1亿3,000万。也领导大牌是帮报去再去官府去视察规划补强的工程。淡仔家路拢别开放落，一个布花也倒去，主要原因是领导大牌布花放弃，也附近的徛基拢淹水。伫白早起官府视察之前，也规划第期甲中长期工程全面补强。即马极端气候之下，水大。水的速度紧，所以下骹白田的物件迄个偷刷去。所以阮新的工法，阮就思考讲，既然有这种迫害的形式，安怎打这个基础呢加好强？所以阮拢用做基桩啊。屏东即摆淹水真严重，兴化国小也正做受灾户，一寡初家教具拢浸伫水内，老师学生趁礼拜到摒扫。相关的积水也都退了哈。但是我们的农渔畜牧的损害非常严重，大概目前的统计已经超过1亿3,000万。官府统计到28屏东的龙鱼跳波损害已经达到1亿3,000万，高拥有相关的情况，尤其是美龙基山地区上严重。到28早起10点为止，农特产业财损5,000万，其中农产业损失超过4,700万，受损作物是芭乐甲木瓜上多。像是高雄阿林区一个芭乐园，4个人看到已经用个慢的这个芭乐落甲龟头骹，农民是真无奈。和往年比嘞，往年比的话，这一次比较惨，大概差多少吧？这一次打下来应该会打掉1、2千颗左右。
台南袂少所在也拢有饮水，有民众看到原本是菜地的基比博物馆外口草坡的这个河堤艺术展品，煞互大水洒到水内底。我们将河马都搬到旁边的草地上，这次因为雨量太大，水位较高，最大只的河马才飘到湖面上。中央统计全台农业产物甲民间设施受灾严重的县市是以屏东上多，高雄、台南排伫后壁也袂少。即阵虽然好天，不过徛家饮水的摒扫，也有环境的整理，也一段时间。记者综合报道。花莲万里溪的放山湖水量是来到222万吨，也是伫咧红色警戒。林保署按照气象署的预报讲今仔日主要是过到的西北河，也即个西北河道了水量咧增加，煞比料想的搁较少。惊讲放山湖有破坑，水已经咧流，并对放山湖可能造成的任何威胁。行政院政务委员桂连成是要求讲，爱确保这个放送有正常，也相关的巡查爱做好好势。老大人做伙开讲被安置伫乐华会馆，因为花莲的万里溪放山湖一直维持红色警戒，总共撤离186人，未少的桥梁设施公布封路管制，予当地居民出入也无方便。也是很困扰啊！我现在赶快去买东西，我有点紧张了。他们老人家因为在家习惯了，很想家。有一户人家的可爱的猫咪，走失了一只。上新的空中观测2早起，放山湖调水量是212万立方公尺，比前一天增加12万立方公尺。不过，甲林保署原本预期有落差，怀疑坝体边可能出现泄漏。入流量应该是40万吨，结果我们水量只增加22万吨，所以渗流量可能是18万吨哈。水渗进去多的话，有可能会是那个发生管涌的状况。虽然林保署照气象署预报，检化放山湖日白未搬出来，不过即马有新的问题出来，就是坝体泄漏、水转流，是水泄出头破坏剪雕。请万荣乡跟凤林镇再去检视一下自己的广播系统，尤其是这个机动式的广播系统，包含大声公的这个分配，还有这个警车的这个巡逻的这个扩音。还有我们消防单位的扩音都可以来使用。无论放山湖搬出来，或者是坝体毁坏，那大量土山放落来，当对下边的居民有真大危害。行政政务委员桂连成要求确保广播运作，落实相关巡查，也气象署强化观测密度。东边的热带低气压受的高压导引逐渐通过菲律宾之后进入南海，那它进南海之后可能是有些发展机会，不过这个未来的不确定性是比较高的。不过它目前预估起来都是和台湾有保持一段距离。气象署预报，下礼拜二至到进前全台爱水中度过后准雨，上关府有32到35度，未来一礼拜会豆豆变热。记者综合报道。来讲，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沈佩荣提出政见，家庭一站通，就是希望讲甲即马有的家庭教育中心升级做家庭支持服务站，要甲服务对象扩大到讲有囡仔也袂18岁的家庭。也针对这件代志，台北市长蒋万安今日表示讲其实这功能即马都已经有咧提供，若是讲无了解，教育局、社会局拢会当说明。趁好天气，民进党台北市长参选人沈佩荣继续宣布行程，不过针对2个月内淹水灾情，第一时间到在区道3工也积极起护讲的 AI 防洪好亲像无发挥有根功效。台北有200多万人，那这个它只有2000多人订阅。就算你有一套很好的系统，如果人民不知道，你没有事先预警，收不到这个预警的通知。那这样的话就没有任何的意义。APP 的部分，当然我们水利处有一个练练水利这样的 APP， 但是我们灾防办也有推播的系统，民政局也透过民政体系也有推播的系统，还有媒体事务组，我们也会定期的将整个重要的讯息传递出去。市长蒋万安强调，跨局处伫第一线面对各项挑战，会继续努力前进，用实际行动布建各项市政。不过，针对即马台北市家庭教育中心，沈佩荣推出家庭一站通的政见，希望升级做家庭支持服务站，各将对象扩大0到18岁的幼稚家庭。不过，市府这期好像是无毋着分工，替社会教育部更迭教育局单位。家庭教育中心是依法设立的法定机构。
他所说的这些功能，其实在社会局、我们居多中心，包括12区的亲子馆，还有育儿友善园，都有提供相关的咨询以及服务。很多新手爸妈对于小孩的照顾的资源在哪里不知道，我们发展了这一个，就有点像是家长版的1999，就是你身为一个家长，在小孩子18岁以前，不管你是临托的，不管你今天是产前的，再来上了小学之后会面临的亲师冲突是什么，这一些都只要打同一个电话就可以做到。蒋万安回应了对已经咧做的事情不了解，教育校教拢应各做清楚说明。不过郑炳云强调，重点在通考整合，互家长申请资源时阵用一通电话完整衔接，各互服务阶段式扩充，改变孤独幼稚的现象。记者综合报道。特当7、8月是花东两关关注民的丰年祭典，也拄好许偌都袂少游客去参加。也台东迄边过去各部落什么时阵会办祭典，拢是各乡镇市公所，也是讲部落家己来公布。也为着要互民众正确来掌握时间，今年县府是特别设立平台，来提供7组关注民因办祭典的行程，互游客如何体验部落的历程。台东县原住民族今年的丰年祭典伫8正式开始，头一场对阿美族的阿豪龙爱部落展开，大大小小族人拢穿着这族服参加开幕活动。有关民会公告，每年原住民有3天的岁时祭典仪式的休假，有袂少到北部工作的部落族人调工请假返来部落参加这1年1摆祭典。北漂的孩子们一定要回来参加自己的部落的一个传统的丰年祭，我觉得家人的凝聚力才会更相聚在一起。今年县府公告，全县有152场7个原住民族的岁时祭典仪式的庆典，不过过去祭典的活动时间无整合，游客甲民众我都正确实来知影举办的时间。今年县府就整合部落祭典，设立岁时祭仪形式的平台，互外界知事先来查这个流程资讯，也有原民的美食所在。除了可以看到我们岁时祭的各项祭仪活动，那其实我们也收集了各乡镇公所办理的大型活动。县府提醒要参观祭典活动的民众，一定要先由平台来查这个部落的祭典流程，也有相关的禁忌，就使甲原住民朋友斗阵欢喜来庆祝部落的丰年祭咯。记者综合报道。看到国际为着要回应伊朗派无人机攻击伫荷姆兹海峡咧行的商船，美军伫今仔透早轰炸伊朗伫荷姆兹海峡引发几难的军事据点。也伊斯兰革命卫队无要落软搁再回击派美军伫咧中东的据点。美国总统川普怎批评伊朗违反停战协议？伊经过讲伫某一个时间点，美军会用军事手段彻底来消灭伊朗。سازمان تروریستی سنتکام در بیانیه اعلام کرد به دستور دونالد ترامپ به چندین هدف در ایران حمله کرده است. 为美军公布夜间会面因看到伊朗荷姆兹海峡沿海的斯里克、甲高西姆岛等地加做击败攻击目标。美军中央司令部也发声明表示，在美国因为伊朗攻击邓丽伦发动空袭了后，伊朗原本计划遵守停火协议，不过伊朗部队却搁用无人机攻击另外一只油轮机库库，所以美军对伊朗军事监控设施、通信系统、航空起点、无人机储存设施甲暴力能力对加打击。美英两国无到半个月之前才签14点停火协议备忘录，即马双方搁开火，好情势搁面临要失控。美国总统川普也发文警告，搁继续落去，美国可能也袂搁讲道理，要将军事手段舞到底，彻底消灭伊朗。不过，法国的法兰西电视台点出问题，指出美英两国要求商船伫荷姆斯海峡顶端行的路线根本有出入。The Iranian regime is telling them to leave, but first to cross via one of the islands, his Larak Island, at the northern part of the strait. The US and International Maritime Organization, meanwhile, is saying that the route to take is to keep to the coastline and take what they call the Guardian Angel route that hugs the coast of Oman to the Al Jabal Point. 荷兰机攻击邓丽伦甲基库附近是美方要求的小号天才航线，面对互相无共款的要求，荷姆兹海峡的商船唔知要如何是好进去拢无路。The Americans are saying if you take the Iranian route, your insurance can't be covered. You'll be likely breaking sanctions.
路透社报道，美军第2摆攻击了后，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发声明表示，伊用飞弹无人机攻击美军伫中东的8个重要设施，包含科威特空军基地甲巴林第5舰队基地。科威特军方表示，已经将这个攻击拿下落来。公司新闻洪图梅报道。活动来到咱台湾，挂稻仔饭是较早农业社会收切的时，准备饭菜，互遐来倒挂稻仔亲戚朋友会当食好饱。也家己溪口的举办体验活动来食挂稻仔饭，就是要互民众了解讲农民敬天甲互相斗相共的精神。我们先来示范一下。农民伫田内底向大家来示范安怎来挂稻仔。家己县的溪口乡举办挂稻仔的体验活动，要互来参加的民众，毋但亲身体验切仔收成的工课，嘛要透过挂稻仔饭的分享，感受庄脚所在的人文精神。还了解讲咱做事是对个辛苦是咱辛苦，啊，过来咱的修成就是讲大家挂了吼，大家感觉修成袂歹，就来食挂稻仔饭。无讲无人知啊！一定要有推销，有举办这个活动的时，人才会知影讲要来安怎，知影咱溪口的特色伫倒位啊。头地过来啊，手提草鸡啊，民众除了亲身伫田内底来挂稻仔以外，还用土人将切仔褪壳，互因来了解糙米的生产过程。溪口乡公所就表示，希望透过活动的举办，互民众来认识家己县这个详细的乡镇。溪口乡可耕作的面积2300公顷里面，光是稻米就占了1900，早期作就占了1900公顷，然后二期作也占了1700公顷。那我想稻米在我们溪口乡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产业。主要是因为小朋友他刚好在学习的年纪，那我觉得像这样的一个体验文化，我觉得还是要让他自己亲身来体验。推广在地创新的团队表示，无咧做事的人，较无机会知影稻仔喂田到稻顶白米的过程。透过市农教育的体验活动，除了推广溪口种植的切仔，嘛互增加传统的农业文化，会当继续来传承落去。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香港伫1997年回归中国，也中国捌因讲一国两制，香港50档未变，也即马无30档就走进去。2015年的年底，受到中国政府打压。铜锣湾册店相关的人员互拘禁，也创办人林荣基甲铜锣湾册店对香港搬来到台湾。台湾正做香港研究，为香港发声，甲抵抗中国这个集团真重要的所在。台北市中正区金门街的巷仔内有一间铜锣湾册店。伊原本在香港卖政治检测真出名，不过会来到台湾，都是因为在2015年底受到中国政府的打压，发生铜锣湾册店事件。出版无罪，出版无罪。册店的股东、店员甲创办者林荣基去互拘禁，接续2019年香港政府修订送中条例，发生大规模的反抗运动。林荣基惊搁互人送往中国，所以伊甲铜锣湾册店搬到台湾来，继续为思想点指。读书是自由的嘛，搞书有一个好处是思考性。共产党很不喜欢铜锣湾书店，因为我们邮寄的书多多少少都对他们有影响。香港自1997年回归中国，中国政府捌承诺一国两制，香港50年未变。但无到30年，一切拢走前。尤其自2020年香港通过国安法以后，言论自由严重倒退路，民主自由的台湾毋能互铜锣湾册店重新徛起，嘛正做香港研究为香港发声的重要基地。香港的学者陈建明过去因为占领中权行动一家，出家了后来到台湾，透过文物展览甲演讲，为世界展示香港人的抗爭。一樣係受到中國嘅威脅，亦都有啲政團咧係特別親北京嘅，令到你好嬲嘅。咁嘅感覺其實咧係好特殊嘅感覺，就係覺得你冇離開香港咯，你仍然繼續你嘅使命咯，你仍然繼續你去講書，你辦展覽，希望大家能夠覺醒，了解到極權嘅可怕嘅地方，自由嘅可貴咁。在真濟外國人眼中，台灣受到中國強權嘅威脅，是全世界上危險嘅所在。不過對林榮基甲陳建明來講，台灣的處境就哪像香港，在抵抗極權這條路，因有願要繼續佇台灣行落去。記者綜合報道。咱來關心下半部的氣溫。北部地區28度至32度，中部地區29度至33度。
南部地区30度至33度，东部地区27度至31度，外岛地区26度至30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下晡新闻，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